一口都不拉。好节省。我这啥不是？你爷爷走了？没有。掉了。玩了？不会吧？完成，完成。时间到了，才2分钟。你这2分钟，你2分钟，这样就拿不下来。这人拿不来。现在又在做这件事后了，我自己用手机大概拍了一点点，但是因为我这里有高贵的相机。이런 부품이 어려운데. (40분에서 50분) 입장이라는데?